我们接下来呢，我就想要直接去画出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资料表。什么资料表呢？是不是销售？这边有没有销售？这边有没有销售额？我们是不是希望数量乘以单价？但是这边没有啊，所以我们应该到哪里去做这件事？是不是先到我们要去 Power Pivot 里面来去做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去做一个管理。首先我们在这个出货统计表这边，出货统计表这边，我们有两种方式来去做这件事。第一种，这边是不是数量乘以单价，对不对？这边是不是少了单价？那我们怎么样把所有的单价都加进来，对不对？这就是我们第一个先做完单价，然后接下来再相乘算出销售的总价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是第一种吧。这样是不是增加两个栏位，而且有一个栏位在另外一个资料表就已经有了，所以我们用的是 related， 大概还有印象吧。第二种方式就是今天我比较 prefer 想要跟你分享的，就是说假如说我们今天哦，我不想要创造出那些栏位，我该怎么做销售？可以了解哦。所以今天的成绩又跟以前不太一样咯。好吧，我们还是先做会做的那个比较简单的方法。第一件事情，这边是不是要去增加什么栏位？增加我们的产品资料里面的单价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所以在出货统计表这边，我们就用等于 relay， 你看是不是就找到了 tab 键。接下来是别张工作表嘛，别张资料表格，所以是不是要点一撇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卷轴拉下来，找到什么？找到产品里面的单价 ，Tab 键，右刮弧 ，Enter， 是不是全部都加出来了？然后这个名称叫什么？滑鼠右键重新命名，这边是不是叫单价？接下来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怎么做？是不是我可以把数量跟单价相乘，对不对？我们也不在这边做了，我是不是有教你一招在下面做这件事？可是这样子的话，你是不是如果用 SUM， 你必须要把这个值先相乘，对不对？好。所以我们来看怎么做，所以这边还是必须要先完成一个相乘的动作，就等于数量乘以单价，然后 enter， 这样是不是算出来一个就是说销售的一个小计，这一个单据的小计。所以呢，在这个地方重新命名，这个叫做小计好了。我还是强调一下，我觉得你写小计到底是什么的小计，那我会觉得再多加一点那个关键字，那个 keyword 会比较好一点，所以最好是销售的小计。这边就两个 keyword 在里面咯。因为销售嘛，销售才有客户嘛，好，然后那个这一笔订单的小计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这边是不是就可以关掉了？关掉之后呢，他说 Pivot 里面已经做了一些修改， Power Pivot 里面已经做了一些修改，
好，所以点下确定之后 Power View 才可以去套用这些变更。所以我接下来是不是要画那张图？怎么画？点一下它，我就去画出各产品的销售。所以是不是要在出货统计表里面先找到我们的一个产品的，我们习惯看代号还是习惯看名称？名称嘛，毕竟你做出来的资料表是给人看，对不对？不是给机器看，这不太一样哦，这不太一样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去找到产品的名称，产品名称里面的什么？我们刚刚在出货统计表里面是不是算出这个销售的小计？所以销售小计打勾，然后接下来画什么图？画一个很简单的群组直条图好了，然后稍微把它放大一点，放大一点。好，这样子的话是不是产生一张资料表？这是我觉得你们一定已经会的事。我把刚刚那个整个逻辑跟你们讲一下，请问是不是在 Power Pivot 里呀底下来去新增增加入栏位？我要加入什么？别张工作表的，就是出货统计表里面本来没有什么，没有这个单价，也没有这一单笔的销售金额。好，那可是怎么样去做出来这张图？做出来这张图的话，你就必须要去 Power Pivot 里加增加那两栏，算完那两栏，我想这张图你就很容易画了。刚刚为什么不能画？刚刚为什么不能画？差在什么地方？没有这个销售小计。你看嘛，刚刚是不是有数量、有单价，但是没有什么销售小计？好，就差在这边。好，来，请你们动手做。还有一件事，请你一定要玩一下，点它，例如说点这个。点它之后，你有没有看到这资料表是不是就直接做筛选了？这是联动，请你们一定要动手玩一下这件事。比如说点它，这边资料笔数是不是有做一些变更？好，请你们现在动手来去玩一下，玩到这样子的程度。